最后一棒是童伟杰来了，哎，是的，童伟杰来了。今天是我们北一女跟我们艺人队呢，这个我们热舞社。 耶！不管什么舞啊，不管锁舞也好，哦，什么还有 locking、popping、breaking，OK，freestyle、地板都 OK。来，音乐 music， 来大家来 ，Check it out， 耶！派出社长先来，还有性感的，性感，有生命，热烈会声，绕力，这哪一张？ Oh my god！ 廖慧珍，他要干嘛？他把人推开。地板动作，太快了 ！Breaking！ 哦，下一棒！我们廖慧珍可以输入太久了，好，来了。哎呦 ，Lucky， 厉害来了 ，Lucky 的对决，真的有在尬，真的。我们下一个，来，哎呦，江志凯，要出来了，江志凯来了，这个左平你来了，来可以来，哦 ，Lucky 的步伐，江志凯也会跳，Oh my god， 哇，刚有女生了，你们女生还有谁吗？可以吗？被勾出来了，厉害，哎呦，哇！ 最后一棒是童伟杰来了，哎，是的，童伟杰来了，要做 ending 哦。哎呦 ，I got you， 来了，拖那个，哎呦，死球了，干嘛？冲啊！北一女女生掉了。 来，碎了，好强哦，很精彩，哇，童伟杰，你今天替我们露脸了，最后我们这成绩也揭晓了。刚刚是有比赛成绩的，当然要颁奖嘛，太紧张了，太紧张了，准备3000块奖金。是的，两边的 PK 之后，裁判准备来公布这3000块奖金，有没有？到底谁可以拿到这3000块奖金？ 哇，刚刚的童伟杰太精彩了，非常明显，大家有眼有目共睹。对，我看精彩，衣服都脱了，没错。最后这位北一女对上我们艺人的街舞大赛，最后获得总冠军的是北一女队，恭喜！那个太厉害了。